开饭了。Hello， 今天来给大家介绍一下结角的3种食物。这个是桃子，然后这个是我刚刚剁碎的桃子泥啊，因为它比较碎，可能这样看还是有点颗粒，但是它下面它是已经碎掉了。再来呢就是活的蟋蟀，因为我没有买果泥，所以这次给大家演示，就先用这个来代替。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现在先来喂看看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是在果泥里面添加了一点钙粉，这样子它还能补充得到钙，也可以补充得到维生素。那接下来我们用果肉来试一下。果肉它好像兴趣不太大，可能要适口性更好一点的，比如香蕉啊、西瓜呀之类的。这个桃子可能不符合它的口味吧。那我们现在来换蟋蟀，我抓的是一只小蟋蟀，然后头去掉了。那我们现在来试一下。OK， 以上3种就是结角手工的食物啦。但是要注意的是，新鲜水果做的果泥，它其实营养是比较不均衡的。如果有一些兄弟们不喜欢虫子，不喜欢养虫子，想要让它主食都是果泥的话，就最好就是去买个有品牌的粉条的那种，营养会更均衡一点。切记哦，果泥的话，里面一定要适量加一点钙粉，让结角补钙。长期缺钙的结角呢，会有很多不可逆的疾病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。那新鲜水果的话，就尽量选择适口性好一点的，可以软一点的、甜一点的，切记不要酸哦。那我会列一个表在这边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然后就是虫子，我觉得蟋蟀的话，它是非常喜欢吃的，大家可以看得到，它一闻到就会捕食。而且我这只是苗子，所以我也会把蟋蟀当做正餐来给它吃。本期的喂养介绍就到这里啦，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我要接着给它喂了，加啦。